just want to speak the name of Jesus over every heart and every mind. 'Cause I know there is peace within your presence. I speak Jesus. I just want to speak the name of Jesus till every dark addiction starts to break, declaring there is hope and there is freedom. I speak Jesus. Your name is power. Your name is healing. Your name is life. Break every stronghold. Shine through the shadows. Burn like a fire. I just want to speak the name of Jesus over fear and all anxiety, to every soul held captive by depression. I speak Jesus. 'Cause your name is power. Your name is healing. Your name is life. Yes, it is. Break every stronghold. Shine through the shadows. Burn like a fire. Your name is power. And we declare it now. Your name is life. Break every stronghold. And shine through the shadows. Burn like a fire. Shout Jesus from the mountains, Jesus in the streets, Jesus in the darkness over every enemy. And Jesus for my family, I speak the holy name, Jesus. Oh, shout Jesus from the mountain, Jesus in the streets, Jesus in the darkness over every enemy. Jesus for my family, I speak the holy name, Jesus. Your name is healing. Your name is life. Break every stronghold. Shine through the shadows. Burn like a fire. Come, Holy Spirit. Your name is power. Your name is healing. Break every stronghold. Shine through the shadows. Burn like a fire. I just want to speak the name of Jesus over every heart and every mind. 'Cause I know there is peace within your presence. I speak Jesus.
主，你是我的神，我要遵从你。你是我的神，我要称谢你。你们要称谢上主，因他本为善，他的慈爱永远长存。各位主内的弟兄姐妹们平安。请我们一起站立，我们要一起来赞美我们的神，因为神已经将天敞开，要将福气跟恩典降临在我们当中，赐给我们每一位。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同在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万国赞叹你，你是荣耀君王，天上地下合一敬拜，万物耶稣基督圣洁羔羊，荣耀归于你，天上地下在永恒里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一起开口来赞美我们的神，将天敞开，神的恩典要降临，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同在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万国赞叹你，你是荣耀君王。举起我们的手，天上地下，上地下合一敬拜，万物耶稣基督圣洁羔羊，荣耀归于你，天上地下在永恒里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神就在这里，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让一切焦点转向你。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宝座前敬拜不停息。神就在这里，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让一切焦点转向你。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宝座前敬拜不停息。将天敞开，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同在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万国赞叹你，你是荣耀君王，天上地下，天上地下合一敬拜，万物耶稣基督圣洁羔羊，荣耀归于你，天上地下在永恒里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天上地下，天上地下合一敬拜，万物耶稣基督圣洁羔羊，荣耀归于你，天上地下在永恒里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一起来赞美他，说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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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我们要将一切的荣耀都归给我们神，哈利路亚，赞美我们的神。感谢赞美主。弟兄姐妹们请坐。主他是荣耀的君王，他是我唯一渴慕的，他也是带领我们从黑暗中走出来进入光明的神。我唯一
向我，点亮我里面的黑暗光景，洗去我的软弱，你洁净我的生命，拥抱我如同至宝在你怀里。你走入我的生命，遮盖我心中的所有恐惧。你是我的一切，主，我单单依靠你。我要抬起头，定睛来仰望你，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庆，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我唯一渴慕，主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你走入我的生命，遮盖我心中的所有恐惧。你是我的一切，主，我单单依靠你。我要抬起头，定睛来仰望你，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庆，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庆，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团契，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是的，主，你是我唯一的渴望。感谢赞美主，主是我们生命中的主，我们要来单单仰望依靠他。在3月份的333祷告会当中，我们学习到要如何将重担来交给我们的神，因为主耶稣已经应允我们，他是我们的力量，他是我们的避难所，他要成为我们一生的帮助。我的时刻，我的拯救，你是我患难中随时的帮助。众山怎样围绕耶路撒冷，你必围绕我到永远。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我高台，坚固磐石我心靠，你必不动摇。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避难所，我的盼望只在乎你。
使我高台，坚固磐石我信靠你，必不动摇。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避难所，我的盼望只在乎你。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我高台，坚固磐石我信靠你，必不动摇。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避难所，我的盼望只在乎你。再一次来宣告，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我高台，坚固磐石我信靠你，必不动摇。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避难所，我的盼望只在乎你。我的盼望只在乎你，我的盼望，我的盼望只在乎你。接下来我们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如果你不明白奉献的意义，请用祷告来表达你的感恩。亲爱的上帝，还是感谢你，主啊，谢谢你，特别在这个天气这么冷的日子里面，能够持续的赐予给我们的热情，能够再次的来到你的殿中，一起来敬拜你，一起来赞美你，聆听神你的话语。主啊，特别请你求你赐予给我们在这里，如果有身心灵的难过的。悲伤的，或者是有些疾病的，主啊，求你赐给我们身心灵的平安，请让我们在你里面，在你的平安里面，得着健壮，得着身心灵的平安。主啊，谢谢你。我们现在献上时间、金钱、才能为主圣工所用，求主悦纳。这样感谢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圣名祈求，阿门。阿门。请坐。请坐。那接下来我们来读本周的金句，记载在路加福音5章32节。我们一起来。我来的目的不是要招好人，而是要招坏人悔改。路加福音5章32节。再一次，
我来的目的不是要招好人，而是要招坏人悔改。路加福音5章32节。接下来做报告。3月30号是本会第419次的长执会，那请各位长执就准时出席。然后今天下午的1点有总务部门的会议，在地点是在403教室。今天也有敬拜部门的会议，也是下午1点，然后在8楼的会议室。然后3月30也是清明追思的礼拜，那预保留继续追思故人，请你在1楼的中岛处，然后来签名登记。那如果说你想要新增追思故人的话，请填写追思卡交到干事室，然后是到下个礼拜3月23号截止。第2季的服事的表初稿现在已经有把电子档内在我们那个服事同工的群组。那如果说有需要调整的话，请洽那个忠义长老。然后3月17号的10点半到12点有松大的讲座，欢迎参加。3月22号跟3月23号有欧趴快闪活动，那也请大家来参加。然后4月26号有春丽嘎挂的福音茶会，那我们这个部分我们请庐山长老来做补充报告。请先帮我放一下影片，谢谢。我们这一次就是要来学习安德烈那我想安德烈是一个在圣经里面出现的次数不多，可是他却做了一些很伟大的事。没有安德烈，就没有我们所认识的彼得；没有安德烈，我们就不会我们常常听到的5饼2鱼的故事，是因为他发现了那个小孩，他把那个小孩带到耶稣面前，耶稣就用那个小孩身上的5饼2鱼喂饱了5000个人。那没有安德烈，也就没有我们今天信主，因为他是第一个带外邦人信主的神的门徒。我想我们每一个人都需要从学习从信徒来做门徒。这一次外展配合跟教会要来达成教会的60个人的信主的一个的目标，所以我们有定出了这个安德烈的计划，就是属灵家长的计划。我们只要做一件事情，就是很简单的一件事情，把人带来见耶稣就好了，就跟安德烈一样。为什么会这么说？因为就是你把人写上去，我们这边会有代祷卡，如果你有拿到小组长有给你的那你就有，你如果没有的话，到教会的49号的1楼那边也可以索取。拿到这个代祷卡之后呢，你就为了你的3个你的 best 把名字写上去，把名字写上去。那 best 怎么来？就跟安德烈一样，去找你的亲朋好友。第2个去找谁？去找那些年轻人，去找小孩。第3个去找什么？找那些不认识神的人。我们就是来学习安德烈，把这3个人的名字写上去。那写上去之后呢，我们就每一天都为他们来祷告。我们每一天都为了他们来祷告。牧师在我们的周报的第7页为我们做了一个很好的我们的一个教战守则。我们在周报的第7页，我们就按照这个过程，我们把那个base的写上去之后呢，我们可以开始来为他祷告。祷告多久？祷告到4月26号他来为止，不是祷告2个礼拜而已我们是要开始去祷告。我们这个安德烈行动，其实我们最重要的，我们不是要得到多少人，当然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数字。可是我们更重要的是，我们是要来学习什么？学习安德烈，学习跟随耶稣的这个脚踪，就是什么？我们开始为设定目标，为他们祷告，最后才提出邀请。什么时候提出邀请呢？外长会把所有的步骤一步的提供给我们。你只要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把你的 best 3个人的名字写上去。
你不要管他会不会来。安德烈带彼得来，他也不知道彼得会不会信主，虽然是他哥哥，他也不知道会不会信主。你就是把人带来就好了，为他祷告，因为我们为耶稣做小事，主耶稣就会为我们成就大事。然后最后我们在祷告的时候要怎么祷告？牧师很贴心，帮我们写了祷告词。敬拜部门帮我们写了祷告词。在什么为慕道友的祷告文，有台语版的，还有华语版的。你每一天都为这3个人，为你写上的这些人奉献，献上这个样子的祷告。每一天祷告，每一天祷告，圣灵会感动他。你做不了什么事，神会帮你做。好，那希望各位弟兄姐妹，在乎你身边的这些没有得着生命的、没有得着永生盼望的我们的亲朋好友。好，那还有一个刚刚有那个欧趴的那个活动我补充一下，那欧趴的活动就是我们针对学生青年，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在这一栋大楼，还有隔壁后面的水利会，有很多的补习班，有很多的学生，所以这一次呢，外展的青年同工他们有想到去对他们来传福音，所以他们就在下礼拜跟下礼拜的礼拜六、礼拜天2天的时间，因为为什么是这2天？因为这2天是这些高中生他们要考期中考的时间，所以他们要去发1颗糖。他们学生有一个习惯，就是给欧趴糖，就是祝福你，我给你1颗糖，这叫做欧趴糖，希望你每一颗都能够考欧趴，就是 pass 都能够过关。所以我们青年同工他们就希望招募5到10个人，这礼拜六中午晚上中午跟下午，礼拜天的中午跟下午，去对这些学生发这个欧趴糖，让他们也可以不要说我们的邻居，就像今天牧师等一下会跟我们讲到，我们要爱我们的邻舍，可是我们这些学生在这边出入，他们很多人都不知道原来这里面还有教堂，所以欢迎大家一起来报名参加，谢谢。好，我们谢谢卢山长老。那麻烦再帮我转回去。好，那个A1 课程，如果你有上完的话，那我们有 A1 课本的一个领取，我们有装订，那请你到我们那个干事室那边去领取。接下来5月17号跟5月18号，就是星期六跟星期天，我有60周年全教会的一个退休会，那请各位弟兄姐妹踊跃的报名。生日助学金收件到3月23号截止。我们4月20号也有复活节的一个踏青宣教的一个活动，那请赶快来报名。那这个就是踏青的一个行程。我们的蓝敏和弟兄在3月12号蒙主恩召，那预定在4月3号的就是星期四，举办入殓礼拜、告别礼拜、火化礼拜，然后在4月1号的就是星期二的晚上7点半有举办这个家庭安慰礼拜，也欢迎大家来参加。好，那我有没有第一次我介绍一下，我们目前总共有3张那个我们第一次来到我们教会的弟兄姐妹。好，那个陈玉金姐妹，来，我们请起立，来让大家来欢迎一下。还有黄小荣姐妹，黄小荣姐妹在哪边？感谢主。那我今天第一次来到我们教会的有很多，那个还有林胜文的一家，来，我们欢迎你。好，欢迎你们来到我们的教会。那接下来我们来读圣经，记载在路加福音第10章38节到42节，来，我们一起来读。耶稣和门徒继续他们的旅程，来到一个村落，那里有一个名叫马大的女人接待耶稣到她家里。马大有一个妹妹叫玛利亚，
玛利亚来坐在主的脚前，听他讲道。可是马大因为要做的事情多，心里忙乱，就上前说：“主啊，我妹妹让我一个人做这么多事，你不介意吗？请叫她来帮帮我吧。”主回答：“马大，马大，你为许多事操心忙乱，但是不可缺少的只有一件。玛利亚已经选择了那最好的，没有人能从她手中夺走。”接下来我们请本堂牧师陈柏志牧师来讲道，题目是上好的福分，上好的福分。我们一起来祷告。谢谢天父上帝，让我们能够在主日聚集啊。虽然春天天气变化很快啊，也让我们感受到啊忽冷忽热，但是也求神啊赐给我们能够有健康的身体，特别保守我们的长辈们啊，家里的长者们都能够有健壮的身心灵。也求神啊赐福在我们啊，在今年当中教会各样所推动的事工啊，为了迦南60周年所做的一切都能够荣神益人。再次用你的话语，让我们能够明白，让我们的灵能够苏醒。我们这样祷告祈求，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啊，今天牧师胸前挂了一朵花，好，因为昨天在教会有一场婚礼啊，是这个于安跟玉婷，好，他们夫妇的感恩礼拜，坐在什么地方？好，在那里，好，请那个于安跟玉婷啊，请他们站起来，我们拍手来恭喜祝福他们啊，好，那很年轻，两位都24岁，好，都24岁，好，那昨天在教会呢，外面的餐厅有办一个钻石婚，钻石婚是结婚多久？60年哦，好，所以于安跟玉婷啊，他们很有机会啊，60年后才84岁，好，才84岁，好，那我们也感谢主啊，然后让我们能够在教会当中，好，特别今年3月份，好，有看到很多的新人要结婚，好，5月份还有我们当中的维宣啊也要结婚啊，好，所以上帝让我们真的是在给我们的使命就是能够生养众多，遍满地面，好，但是能够让上帝的儿女啊，神的儿女好，能够来遍满地面，好，所以这是上帝的应许和上帝的祝福。在上个礼拜呢，我们讲到悔改的罪人，好，讲到这个税吏马太，不晓得大家还记得不记得？牧师来简单帮大家提醒一下，这个马太呢，好，就是税吏利未啊，好，那他本来是一个税吏，好，是一个不受欢迎的，但是他听了耶稣的名声，耶稣来找了他，他就开放他家，办了一个福音餐会，好，他可能也为他的福音朋友祷告了很久，他可能又拿周报的第7页，好，来用这个祷告文为这些慕道友们来祷告，好，所以我们看到后面，可能税吏长撒该也来信了耶稣啊。好，那这一群的税吏呢，好，都跟耶稣一起来坐席，所以在春天来到时刻，好，也是让我们能够一个与神亲近的时刻，悔改的时刻。从3月5号开始，一直到复活节这段时间叫做大斋节期，好，请大家说一次。大斋节期，好，大斋节期40天呢，好，就是一段的操练，好，那在中世纪的教会会透过这40天的操练，会很像代降节期一样，好，都会有安排每一天的灵修，然后呢祷告，好，然后呢禁食，而大斋节期呢，好，就是透过这段时间，好，让我们能够与耶稣更贴近。所以英文叫做 Lent， 好，这个 Lent 大斋节期，就是透过灵修的行动，好，能够与神同行。所以我们今年是透过路加福音的共读，好，总共有46天，比大斋节期还要再多了6天，好，但是我们也希望在大斋节期结束，好，就是我们的福音餐会啊，茶会哈。福音茶会能够看到我们所撒下这些福音种子的，好，能够开始的发芽，好，所以怎么样能够看到他们发芽呢？就是现在要开始行动，现在开始认领，现在开始为他们祷告，现在开始好。如果你都还没有一个任何的 idea 的话，你也要开始好求上帝，让你知道你可以跟谁来传福音，好，家里的人还有谁？因为耶稣来，好，他说他来不是来找病的人，不是来找健康的人，而是找病的人，是找罪人，不是来找义人，因为人子来是要寻找拯救谁？好，寻找拯救失丧的人。所以我们要为这些我们身边失丧的人，失丧的人不一定是住在这个
住在路上，好睡在路边。世上的人不一定是穿得破破烂烂，世上的人好很可能就是他的灵魂还没有找到一个主啊，还没有找到一个神。世上的人很可能是他还没有找到人生的真正的福气的源头，这位上帝啊。所以今天牧师要继续透过路加福音和大家来分享什么是上好的福分。好，讲到上好的福分，不晓得你会想到什么？好，但是呢，我去问了一下这个现在最集所有智慧于身的这个 ChatGPT 啊，这个 AI 好考 AI， 如果你问他看全世界人所收集的资料库当中，他认为什么是最好的福分呢？他这样子告诉我，上好的福分可以理解为美好的祝福或极大的恩典。这样福分可能因人而异，对一些人来说，这可能是家庭和睦、健康、平安；对另一些人来说，可能是实现理想、过心仪的生活。还有的人认为心灵的安宁和充实就是最大的福分。你同意吗？同意哈，好，所以这个 ChatGPT 好，不错它好，这个很厉害哦，而且它只有0.1秒的时间就把答案都给你了，好。但是呢，他还反过来问我，某些文化或宗教中，福分也可能与信仰相关，例如得到神的眷顾或恩赐。如果你是基于某个特定的背景来提问，或许可以更深入的谈谈，我很乐意为你解答或一起探讨。你觉得什么样的福分对你来说是最重要的？他还反问我好，所以这 ChatGPT 就是 Chat 嘛，就是你可以跟他不断的聊天对话。好，大概你要可以透过这样子的电话对话，你在训练他，他也在训练你。好，但是每个人用不同的这个电脑在操作的时候呢，可能他就会去计算你曾经使用的，譬如像它里面就提到了恩典啊、祝福啊，好，可能因为好在这个牧师好常常在这个电脑上面好有很多的这个圣经上面的话，所以他可能会这样子来做分类和寻找。但是我也在进一步的问好这个电脑 AI。说，那你可以再举例什么是比较具体的上好的福分呢？啪，好，0.1秒，他给我7个答案：健康平安、家庭和睦、事业有成、朋友真情、心灵满足、为他人带来影响、感受爱与被爱。觉得写得棒不棒？好，0.1秒，我都觉得哇，以后就他来讲道就好了，以后就请电脑来这边写讲道篇就好了。好，根本。我要准备这7条，我可能还要花2个小时、3个小时，但是他只有花你1秒的时间，他都帮你好像面面都俱到了。好，但是好，为了要证明牧师还是有存在的价值，好，所以我也要想出，这7条这么好，那他到底少了哪一条？他有没有哪一条没有人生在追求的福分当中？你觉得他少了哪一条呢？信仰，对。上好的福分，它少了一条，没有得到永远的生命。如果你有家庭幸福、健康、平安、事业有成、朋友真情、心灵满足，为他人带来影响，在世上留下好名声，你能够感受到爱与被爱。可是呢，你没有这个永远的生命，你的这个地上的日子就这样结束，那这一切有什么样子的意义和帮助呢？好，所以呢，我发现牧师还是有存在的价值。好，不是只有牧师有存在价值，每个基督徒好都有存在的价值，就是你要能够去分享这上好的福分，永远的生命啊！什么是永远的生命呢？在路加福音给我们很清楚、很简单的回答：上好的福分，永远的生命就是爱神加上爱人等于永远的生命。我们把这个公式请念一次：爱神加爱人等于永远的生命。好，你想要得到永生，好，你要追求的很多，但是这2件事情不可少。你如果少的话，你与永生就有差距了。路加福音哪里记载呢？路加福音第10章25到28节，有一个法律教师来试探耶稣，说：“老师，我该做什么才能够得到永生呢？”耶稣说：“法律书上怎么说，你怎么解释？”他就说：“我们黑色，我们一起来读。你要全心、全情、全力、全意爱主你的上帝，又要爱邻人，像爱自己一样。”耶稣对他说：“你答得对，照这样做，就可以得到永恒的生命。”所以黄色的3个元素：爱主，然后呢，爱邻人，最后呢，永恒的生命。好，所以你要告诉人家说，你要得永生，就要爱神爱人。哪里写的呢？
路加福音第10章，好，25到28节。但是你觉得爱神比较容易，还是爱人比较容易？你觉得爱神比较容易的，请举手。好，谢谢。你觉得爱人比较容易的，请举手。哎呀，大家都感受到爱人不难，很困难哦。好，那你觉得2个都很难的，请举手。好，我发现也有人举手。好，到底爱神容易，还是爱人容易，还是都很不容易呢？好，其实耶稣知道我们的软弱，路加就把耶稣所说所做的，在路加福音当中记载下来，让我们能够很容易的去学习，到底什么叫做爱神，到底什么叫做爱人。所以在这个律法师来挑战耶稣的故事当中，我们发现耶稣他就这样来回答。所以这个律法师被耶稣称赞之后，为要表示自己有理，哎呀，我果然是一个律法师，专门在教读圣经的。所以耶稣，好，我说的不错吧？好，所以呢，我也好，你也要跟我多学习。所以他就来挑战耶稣。那谁是我的邻人？谁是我的邻舍？要爱邻如己呢？耶稣就讲了这个好心撒玛利亚的人的故事。有一个人是犹太人，从耶路撒冷圣殿刚刚做完礼拜之后结束，下耶利哥，因为耶路撒冷圣殿在山上比较高，途中遇到强盗，强盗剥掉这个人的衣服，把他打个半死，丢在那里。刚好有一个祭司也下班了，祭司就像牧师，好，都是专门在台上的。这个呢，他下去之后，远远看到那个人，这个祭司就说：我刚刚已经在教会服侍一整天了，上帝啊，不要让我看到，我现在假装没看到，好，自动消除，然后就怎么样？从另一边就走开。过一会，又一个利未人，利未人呢就是服侍的同工，好，就是这些圣殿当中的服侍的同工。他也经过那里，也看到那个人，可是呢，上前看一看，什么都没有做，也没有做，就从另外一边就走开。可是来了一个撒玛利亚人。撒玛利亚人呢，并不是犹太人，他们和犹太人呢，好，是同一个祖先亚伯拉罕。可是呢，他们却是在以色列亡国的时候呢，他们就被掳，所以以至于他们跟外邦人就混种，以至于犹太人说他们是混种的，所以他们不跟撒玛利亚人往来。撒玛利亚人跟犹太人其实他们关系不好，可是这撒玛利亚人路过，看见那个人动了什么心？慈心。接着呢，一连串用油抹他，用酒消毒他的伤口，替他包扎，让他骑在自己的驴子上面，带他到客栈，在那里照顾他。过了一夜，第二天拿2个银币，1天的工资就是1个银币，2个银币就是2天的薪水，交给客栈的老板说：请你照顾他，等我回来的时候，他还有什么需要的，我会付清了。所以这个耶稣就用这3个人的例子来考这个律法师。你觉得哪一个才是这个遇到强盗那个人他的邻舍呢？律法师说那个以仁慈待他的那个人，而耶稣就说什么？那么你去照样做吧。亲爱的弟兄和姐妹，耶稣用这个比喻不是只有告诉那个律法师，也是告诉我们，今天你在教会当中，可能我们今天一起在那边做礼拜，可是等下礼拜结束之后，或是生活当中你可能遇到谁有困难有需要的时候，你却对他可能知道了，好，却没有帮助他；晓得了，好，却没有对他及时的伸出援手。我们就很可能变成那个祭司，就有可能变成那个利未人。所以，爱是在人的需要看见自己的责任。在过去这个礼拜当中，我们周间有收到同工群组有收到一个讯息啊，就是我们一个弟兄敏和，好，在礼拜3的中午啊，紧急的送医啊，好，因为他突然在家里面就是晕眩昏迷，好，然后叫救护车，好，然后到院之前说一度的停止心跳，好，经过不断的急救抢救，好，让我们就赶快从教会好准备要出发到龙潭的医院，好，去为他祷告。可是呢，在这当中呢，好，也在宣布在路上的时候呢，说这个急救呢，好，医生决定好急救到3点，好，到3点，如果3点再救不急救，因为已经做了急救，还做了插管了，到3点如果没有急救就要放弃。到3点07分的时候收到讯息，好，那个敏和的儿子恩典打电话来，好，说敏和他好就是急救无效，好，上帝把他接回去了，好，非常的令人惋惜，非常的难过。我们到了医院，好，然后就陪伴这个玉云、恩典，好，在那边，然后教会的长老也一起去，同工也一起去，在那边的时候，好，真的发现那是他们最软弱，好，因为都没有预备好要做这样的
失去亲人的准备，连敏和弟兄他自己也没有做这样的准备。好，因为我们刚刚有看到他才58岁，还很年轻呢。好，但是呢，这个打击非常的大。好，那在那天呢，好，我们的这个执事敏元也去了，好，敏元也去了，好，而且他在第一时间就去了。好，后来我说你怎么跑来？他说他收到讯息就跑来了，而且他是坐计程车来的，好，所以比牧师他们还要早就到，好，在那边第一时间就在那边陪伴这个家庭。好心的撒玛利亚人，好，不一定好是要能够很多的服侍，但是要一个愿意的心。这个撒玛利亚人好看见了弟兄的需要，好，有的或许连这个弟兄也不认为你是我的弟兄。可是他动了慈心，所以他有7个动作。第一个是上前，他就有动作；第二个是包扎；第3个是扶上他的牲口；第4个带他去旅馆照顾他；第5个拿钱出来帮助；第6个请人来照顾他；第7个还有什么需要的，他都会负责。所以这个好心的撒玛利亚人，他的7个连续的动作呢，让耶稣给他一个肯定，也是给我们的教导。我们对于教会弟兄姐妹之间，好，要互相的关心，要彼此的相爱，因为我们是彼此的邻舍。好，所以现在跟你旁边说，你是我的弟兄，是我的姐妹，是我的邻舍。你是我的弟兄，是我的姐妹，是我的邻舍。我们要彼此相爱，我们要彼此相爱啊！好，但很多时候我们可能每一天的生活很忙，或是你可能你在群组当中收到的讯息，小组当中收到的讯息，某某某有需要，好，我们能够及时的给予回应，好，至少我们可以做个祷告，或是我们可以按个这个贴图，好，都是我们对这个事情的关心和参与。但是不要什么都没有，或是什么都没做，好，看着什么都没有反应。好，或许你的祷告不一定真的要在群组上面贴图，人家才知道你有祷告。但是我们是坐在上帝的面前，所以神让我们学习要得永生，要学会爱人，爱人就要有行动。爱人不要等待，爱人不要像那个祭司或是那个利未人，或是有一些要跟随耶稣门徒的人，让我回去埋葬我的父亲，让我先去把家里的事情处理好，我再来跟随耶稣。让我们要去爱人的时候呢，是在我们的能力范围当中，你也不要为了爱人，然后把自己弄得身败名裂，为了爱人把自己弄到这个财产通通都败光，也不是这个样子。而是我们能够用神给我们的时间、恩赐、力量、才干，能够去学习彼此相爱功课，因为这是要进入永生那上好福分的重要的条件之一。而另外一个更重要的，路加也用这样的故事记载，接在这个好心撒玛利亚人的后面，就是耶稣和门徒继续他们的旅程，到一个村庄。那个村庄，我们读约翰福音就知道是伯大尼，有一个姐妹叫马代玛利亚，而我们又从约翰福音知道，她有一个弟弟叫做什么路？不是中华路哈，拉萨路。好，拉萨路好，所以他们3个姐弟。这个我们也读路加福音的时候会知道说，耶稣和他的门徒们，好，有多少门徒呢？耶稣12，我们都想说12个。如果我们读了前面路加福音，前面讲到耶稣差遣72个门徒出去传福音，2个出去，去到36个地方。所以呢，这一票的人呢，可能不是只有12个，好，70几个人。就算没有70几个人，可能也有一半，好，30几个、40几个。如果有一天，牧师说，某某某，我们要去你们家庭礼拜，说欢迎，会有多少人来？70几个人会来，你会有什么心情？你可能从那天开始就睡不着觉。70几个人来，我要排椅子、桌子，还要准备茶杯子，然后等一下还要再吃点心，还要再甜点，好，然后呢，家里面可能要整扫、打扫、拖鞋，哇，你可能就会开始这样，头脑想的忙个不停啊。马大就是这样，好。但是呢，这个妹妹呢，在耶稣的脚前听他讲到，姐姐做的事情非常多，心里忙乱，甚至忙到一个不行。好，等一下就要吃饭了。好，现在11点14分，等一下12点就要吃爱餐的，这饭都还没有好，菜都还没有熟，汤都还没有滚。好，不行啊，等一下大家这么多人饿肚子怎么办呢？所以他就跑出来讲台，牧师啊，耶稣啊，等一下，现在可不可以叫这个长老，可不可以叫这个执事，赶快过来厨房帮忙？好，你先不要讲道，先叫大家赶快来帮忙爱餐，不然等一下这么多的人没有爱餐可以吃，大家都要饿肚子了。牧师再讲下去，可能大家口水都要流出来。好，可是呢，耶稣对马大怎么回答呢41节、42节，我们一起来读。主回答：马大，马大，
你为许多事操心忙乱，但是不可少的只有一件。玛利亚已经选择了那最好的，没有人能从她手中夺走。这个马大呢，耶稣叫他的名字，叫他几次？2次。好，马大，为什么要叫他名字叫2次？第一次叫他的时候呢，他可能头脑还在想什么？等一下哪个瓦斯滚了？好，等一下哪个要放辣椒，要放胡椒？他还在想，他根本就是怎样应付着听。耶稣叫他名字2次的时候呢，是要他专心的听。你为很多的事情在忙乱操心。好，你看你现在这么多的鸡鸭鱼肉，好，菜都还没有切，等一下就要开始开动了。哇，他真的很紧张啊。好，如果是你会不会紧张？会啊。但是你要不要选择像玛利亚一样坐在那边都没有关系呢？你也可以这样做。如果你像玛利亚坐在那边，耶稣会不会生气？耶稣会不会说讲道完之后，今天怎么没有爱餐？今天是谁爱餐的？怎么都没有准备？对耶稣来讲，他可能也可以说，去找安德烈来，安德烈去带小朋友来，然后就带什么5饼2鱼。可能对耶稣来讲，吃的是简单的事情，他可以利用5个饼2个鱼。今天一个小朋友 7-11的早餐，可能他就可以让大家都可以喂饱。我们又经历了一个最大的神迹，5饼2鱼神迹，4卷福音书唯一一个全部都提到神迹，就是这个5饼2鱼的神迹。但是呢，马大他却要靠人的方式、人的努力，留下他人生当中一个辉煌的记录。哇！我可以办一个70几个人的爱餐，我可以在家里面邀请这么多人来我家，这是他想要的。可是耶稣想要给他的更好，选择那最好的是不能被夺走。你今天办得很成功的爱餐，明天有人可以办得更成功，后天有人可以办得更好、更高档的。但是只有像玛利亚一样，把神的话、神的道专心的听进去，才真的是对他的一生能够带来益处和帮助啊！我们在5月17、18已经报告很多次哦，就是我们一个全教会的退休会。这个退休会，什么叫做退休会呢？退休会的英文叫做 retreat。这个 retreat 就是它的意思，就是有点是在战争是属于撤退，退到后面去。在路加福音有写，当耶稣在这个加利利湖边的服事的时候，他就退到旷野里面去，他就退到山上去做什么？去祷告，去让他能够重新调整，不要像马大一样忙到不行，忙到都忘记自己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你觉得我们在教会忙不忙？越忙的时候越需要什么？参加退休会。好，跟旁边说，越忙越需要参加退休会，越忙越需要参加退休会。Retreat 就是为神腾出一个空间，让神有一个施展作为的地方，不是靠自己。你的日子如何，你的力量就如何。那个力量是神的力量，不是靠自己的力量。退休会是为神保留一个时间，这个时间是属于神的时间，而不是我自己在那边切饭切菜，还要跑进来打断耶稣讲道的时间。退休会是为神准备一个支间，在马大和耶稣的之间就是很多的鸡鸭鱼肉饭菜，可是在玛利亚和耶稣的之间是什么呢？都没有，专心在耶稣的中间。可是马大跟耶稣呢，中间太多的事情，让他这个between 之间呢，有了很多的隔绝，所以耶稣要叫他的名字叫2次，马大、马撒。他因为他真的没有办法专心下来、安静心下来，他需要一个 retreat。还有退休会呢，就是让神创造一个期间。什么期间呢？是一个能够看见上帝在他当中的作为和祝福啊。所以玛利亚为神腾出一个空间，就是在主脚前。为神保留一个时间，就是坐着听，他宁愿坐下来听，而不要去忙乱。为神准备一个支间，就是让耶稣的讲的道，我能够听进去之后，我还能够讲。所以你不是只有来听，而是要能够去讲，能够去行，而让神创造一个期间，就是选择那上好的福分。好，今天塞不进去了，好，粪就跑出去了。选择上好的福分了。参加退休会是一个属灵的祝福，而全教会的退休会也是一个全教会的祝福。好，
请跟牧师说一次，全教会的退休会是全教会的祝福，全教会的退休会是全教会的祝福。我们可能会回想我们过去的属灵经验，好，小时候参加什么夏令会啦、冬令会啦、灵修会啊，这可能比你参加礼拜10次、20次的经验还要强烈深刻。可能对很多人来讲，那一次好一次的退休会、灵修会，可能就是他一辈子的回忆啊。好，可能你听了很多很棒的讲道，听了很多很会讲道的牧师，可是那个很不一样，因为你把空间腾出来了，你把时间腾出来了，你把让神能够彰显作为的都腾出来之后，他就会在你的生命当中就会像生根，好，就会扎深。而全教会的退休会是给谁参加的？全教会啊。好，所以这退休会不是只有他们去就好，你们去就好，我没有时间。如果你是这个教会的一份子，你是这个教会的会员 member， 我们都希望我们能够看重这个退休会，因为这是上帝要给迦南教会退休 retreat 能够重新再充电，能够重新再调整的一个出发的机会。所以不是只有说只要同工去就好，好有体力的人去就好了，而是真的牧师鼓励，好，我们都能够踊跃参与。上个礼拜报名的是130个牧师，在台上讲道完之后，好，这个礼拜又多增加了10几个，好，现在140几个。那下礼拜呢，又会可能再增加几个，这样总共要讲几次的道才能够达到我们的目标300个人呢？好，可能讲到年底也很困难。不是牧师在讲道，而是你要让神对你自己来讲，什么叫做退休会？为什么要参加？别的教会都没有，而我们教会有，而上帝这是要给全教会的祝福。好，所以我们要透过这样的 retreat， 能够学习像玛利亚一样，能够在神的面前保持在神面前的安静呢。还有呢，我们也可以利用路加福音的灵修和共读啊。好，刚才我们讲到在大斋节期，好，这个 Lent 有40天，可是我们的灵修有几天？46天。这也是一个 retreat， 好，这也是一个安静的时刻。好，这个电话响的好，对，谢谢。好，是一个能够我们可以分别出来的时间，所以我们需要透过每一天读神的话，让上帝的话语呢能够陪伴我们，让我们能够从每一天的忙碌当中，能够定睛对焦在神的身上。所以路加福音他用人的角度、人的观点，让我们看到耶稣跟你跟我很像的那一面。透过让耶稣讲的比喻，一个好心的撒玛利亚人，还有耶稣所呈现的场景故事，马大和玛利亚，我们能够学会爱人，学会爱神，而我们才能够承受那永生的祝福啊。在这个今天来的这2位这个新朋友，好，他们也是从美国拉斯维加斯来的会友。刚才他们比较晚，因为他们从台北天母来的。好，一样也拍手来欢迎一下。好，这是燕志博士，还有嘉华。好，这是我在美国的教会的会友。好，那他们也都是在美国的时候来受洗啊。好，那在这个受洗的当中，其实就是一个福音的行动。好，虽然像这个上帝把我们带到不同的地方，可是希望透过我们能够每一个不同的行动，可以影响一个影响一个，一个影响一个，就是让上帝的话可以将那个上好的祝福可以成就在我们的身上。所以在我们每一天有很多事情要烦恼，每一天可能说像马大一样很多的思绪思虑。但是路加福音，牧师在最近不断的在录影，因为牧师下午就要出门去德国的宗教改革学习之旅啊，不是玩耍之旅，是要去学习马丁路德，他如何在那样的环境当中，如何在那样子的背景当中、时代当中，他为什么能够选择那上好的，能够上帝就重用他、使用他。而是为了要去参加这样的一个学习之旅，所以牧师已经把这个路加福音到回来的隔2天都已经先预录完，所以我已经路加福音已经录到13章去，今天读到是第7章。但是在这个准备过程当中，也让我从路加福音里面看见，哇，真的上帝给我们很多宝贵的提醒。
所以在今天信息的最后，牧师也想要分享，在这个礼拜这一段时间，我在读路加福音，可以说疯狂的读路加福音，或是疯狂的念路加福音当中，觉得几个很重要对我的提醒，什么是上好的福分，也希望透过今天这篇信息可以跟大家分享。上好的福分，我们需要操心烦恼的是要耐心等候结果实，耐心等候结果实。路加福音第8章15节，我们一起来读：落在好土壤里的种子，是指人听了信息，以良善和诚实的心持守它，恒心等待，直到它结出果实。马大、玛利亚，他们听得到信息之后，神的期待是什么？不是只有你永远坐在那边听啊！亲爱的弟兄和姐妹，如果我们永远只是坐在那边听，这还不能够完成上帝的心意。人听得到，要用纯真善良的心来持守，耐心等候果实。果实就是你如何把道行出来，而且能够让听见的人也能够扎根。这就是神给我们上好的福分。所以我们要担心的是，我听完道之后，我如何的耐心，我如何的等待，我如何的持守它，如何的看见它能够结出果实。爸爸妈妈为自己的孩子，能够让孩子看到他长大，而且成长，而且他学会跟神祷告，你会为这件事情感到很开心，因为神啊，我的孩子会自己跟你祷告了，他会自己跟你求了，这样子我当父母亲的就会怎样？就可以放心的交给神。有一天你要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你也不会担心你的孩子跟神都没有建立关系。可是如果没有结出果实，你的孩子还不会找到跟神亲近的方式，你的孩子不会自己想到要来做礼拜，你的孩子不会想要自己要去奉献，每次都要我叫，每次都要我提醒。这样子到你离开这世上，他也不会成长。他需要忍耐、耐心等候结果实。好，今天牧师要出门，牧师你也要出门，剩下3个小孩子在家，最小的国中，因为哥哥在中原，姐姐在淡水，剩下一个妹妹在桃园，她还要去台北。有几天她自己一个人顾整栋的教会，我没有跟她讲，跟她讲她可能会想太多。但是呢，你放得下心吗？放不下，很多人都放不下。好，但是我们已经训练过很多次。我们已经训练过他，自己能够独立，训练过他能够自己能够自主。好，当然我们还是有做安排，但是同样的，上帝透过这样的环境、这样的机会，好，让我们能够在这样的挑战当中，你从属灵的婴孩，也要耐心等候结果实。第二个，我们要操心烦恼是我们的名字有没有记录在天上。路加福音第10章20节，我们一起来读。但是不要因邪灵向你们降服而高兴，却要因你们的名字记录在天上而欢乐。名字记录在天上，不是只有记录在周报上面，不是只有刻在教堂的这个柱子上面。很多的庙上面都会刻名字，很多的献堂认献也会贴名字。我们也会为我们的这个迦南60周年的这个基金来200万的来募款，也会邀请弟兄姐妹来认献。但是那个名字更重要的是名字到底有没有记在天上？今天我们传福音，今天我们带领人，我们耐心结出的果实都一直在长大。这些果实，哇，他们的信心，小孩子的信心，都比父母亲还要有信心，比父母亲还要爱主，比父母亲还要热心来教会。可是自己父母亲却怎样？心太老了，心太退休了，反而变成不想去教会了，懒得去教会了，也懒得读圣经了。可能这个在后的变成在前，在前的就变成什么？在后了。这个名字到底会不会记在天上，才是一个重点。所以信心应该是你年纪越大，信心就要越大，好，而不是你年纪越大，你的信心也在退休啊。好，所以看到这2个在美国的会友啊，好，他们算是比较年轻的哦，算是比较年轻。在教会当中，很多的年长者，很多的年长者，而年长者呢，在这美国退休生活都怎么样？没输，卖下没赢啊。
好，牧师，好，不要叫我们做那么多事情啊，好，牧师，好，不用什么主日学啊，好，我们这个教会啊，哦，就这样就好了，好，然后牧师常常都要挑战他们，哎呀，我们不能够只有想到我们这一代，我们要想到我们的下一代，好，你不能好，因为自己年纪到了退休了，教会就要跟着退休，好，这个教会要变成一个退休的教会，但我们怎么跟上帝交账？我们名字怎么会能够在天上的生命册上呢？好，这真的是很不容易。好，但是很多弟兄姐妹，听见这样，好，也觉得被激励、被提醒。好，真的，我们不能够因为我们退休了，教会就跟着退休。在美国，很多的教会真的是越来越老。好，连美国人的教会也是这样。好，每次我去参加开会的时候、中会的时候，从后面看过去，全部都白头发的，全部哦，好，70、80个人里面全部都白头发。80几岁的，还有90岁的，都还在代表教会来开会，不能退休。为什么不能退休？找不到年轻的，找不到更好，找不到接棒的人。好，现在美国总统几岁？好，也那么年纪那么大。好，美国那么多人，2亿多人，找不到一个可以像现在总统吗？好，但是也需要栽培，需要栽培。我们要让名字记录在册上，我们要完成我们的使命，要交出我们的棒子，我们才能够真的放心的去见主。第3个，我们一起来读：生命胜于饮食，身体胜于衣裳。路加福音的第12章23节这样记载。我们等一下每一天都要想吃什么、喝什么、穿什么，这都是世人所求的。哇！耶稣这句话2000年前到现在2000年后一点都没有变。你是不是今天都在想你要吃什么？你是在想什么？年轻人在想我等一下饮料街我要喝哪一家的？好，那一家饮料就有40-50种，哇，这个会让你想破头。穿什么？好，等一下去百货公司，好，去 Outlet， 好，去买衣服，我要买什么牌子的？我要买什么样子的？好，现在春天要换装了，好，要换季了，哇，开始想很多，这都是我们的思绪、思虑。但是你有没有去为你的生命多想一点呢？你有没有去用每日的灵修去喂养你的生命，还是让你的生命都饿肚子呢？没有让神的话进来，吃很多，肚子很大，可是你的灵命呢却很饥饿、很瘦。好，身体衣服穿得很多、很漂亮，可是呢，你在神的面前呢却是赤身肉体，没有穿，因为你没有披戴耶稣基督。路加福音12章23节提醒我们：生命比食物重要，身体比衣服贵重。你要好好的照顾你的生命，也要好好照顾你的身体。好，跟你旁边说：好好照顾你的生命，好好照顾你的身体。好，当然要吃、要喝、要穿，但是你的灵命、你的身体也要好好的爱惜。你的身体是什么的殿？你有没有让圣灵住在你的里面？还是你的生活环境当中？好，昨天这个婚礼当中，余安的同学很多来，都是第一次来到教会。他们第一次来到教会，看得出来，因为他们对教会很多的规矩还不是很清楚。但是就是利用他们第一次来教会的时间，透过这个婚礼，牧师也在跟他们传达：我们都需要有神的生命，我们都需要认识神，要让神来提醒我们。所以每一个机会都能够去把握。而最后第4，要为自己预备什么？永不坏的钱袋，还有什么？用不尽的财宝在哪里？在天上。你将来去天上的时候，发现天上是空空的还是满满的？满满的。为什么你知道天上是满满的？你在地上有没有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神？其次有没有爱人如己？当你尽心的爱神，尽力的爱人，你在天上就有堆积的财宝。可是在地上，你的财宝如果都用在地上的话，在天上就变成空空的。周报上面打错了，是路加福音12章33节。好，我们一起来读：要卖掉你们的财产，把钱周济穷人，要为自己预备不会破损的钱袋，把财宝存在天上，在那里财宝是使用不尽的，因为盗贼偷不到，也没有虫蛀。有没有人哪一个是穷到死的？在台湾很难，你不会穷到死。但是我们都是钱用不完就死了。
我们都是钱会用不完就离开世界，而且很多人是要离开世界的时候，他都搞不清楚他到底还有多少钱，甚至他如果失智的话呢，他也搞不清楚他的钱到底在哪里。但是你有没有真的去做一个好的管家，把上帝给你的恩赐、才干、金钱、时间、能力，真的是堆积在天上，能够向主来交账？还是当你要离开世界的时候，这个什么都没有整理，什么都没有准备，什么都没有安排，然后就突然这样被上帝带去，会真的是措手不及，措手不及。神要我们预备，是你在世上的日子预备。当你觉得你丰盛有余，你就拿你多余的去帮助人，那些多余帮助人就是堆积你的财宝在天上。当上帝给你的祝福，你用来奉献在神的家、神的殿，就是堆积财宝在天上。上帝会看重，不断的帮我们累积。你的眼光好，你的心在哪？你的财宝在哪里，你的心就在哪里。好，你的眼光若嘹亮，你的全身就光明了。所以当我们看见的我们的财宝是要用在神的国度的时候，你就不会对神的家吝啬。牧师知道我们很多的弟兄姐妹在奉献的时候是没有奉献，但是牧师知道不是重点，上帝知道。你也不用怕牧师知道，你要怕的是上帝到底知不知道。你每次来到上帝的家，来到上帝的殿，空手来，但是你想要满满的回去，有没有可能？有可能。牧师会尽量的让大家饱足回去。但是如果你什么都没有来奉献给上帝，就这样子双手空空来见上帝，在圣经当中这是一个没有办法祝福，因为上帝会说，上帝会让你以为省下来的钱，上帝会派蝗虫、蚂蚱、男子来吃掉。你以为你省下这些钱，上帝可能让你在一个的不小心当中，一个的不顺利当中，那些钱又通通的怎样，又出去了。如果你够聪明、够智慧，你就是按照神的旨意，把该给神的当纳的就交给神。谁会替你顾你这一切？神啊！神会替你顾好你的房子，神会顾好你的财产，神会替你顾好你的公司，神会替你顾好你的工作，因为你在神的面前忠心，上帝就把你看为宝贵，看为重要。所以这4件事情，人听得到，要耐心等候结果。你的名字要记录在天上，你的生命、你的身体要比你在地上的饮食、衣裳重要，而你要开始不断的预备永不坏的钱囊，用不尽的财宝，要在什么地方呢？在天上。这个礼拜我们有小组分享，我们可以分享你认为什么叫做爱神，什么叫做爱人。而马大、玛利亚他们这对姐妹爱神爱人的方式，他们有什么样的不一样？还有耶稣说不可少的只有一件，你认为那一件是哪一件呢？而我们也为着路加福音的46天的灵修来代祷，这是大斋节期的40天，是一个刻苦己心、分别为圣、与主同行的一个时刻。不要放弃这样的机会。别的教会不会有牧师一直叫你做这个事情，别的教会不见得会有，可能有的教会我知道做更多，早上6点要起来参加祷告会，也有这样的教会，而且不是线上来教会参加祷告会。但是上帝既然让我们在这教会当中能够全教会的灵修，全教会的退休，不要错过，不要只有路过，不要像那个祭司，像那个利未人错过路过，结果最后被留在名字生命册上的叫做撒玛利亚人，结果神的儿女却失去这样的福分。这个照片是忠孝路教会的照片，上个礼拜牧师有分享。我们的教会在未来几年，20年、30年，也要把这个地方可能要在重建的时候可以盖到16楼。忠孝路教会他们已经完成他们的重建计划，在2年半前，他们盖了2.5亿的礼拜堂。那他们怎么完成的？他们怎么做到的？我们这一次的 retreat 退休会当中，就是要到那边由忠孝路教会的牧师团来跟我们分享，来建造他们这个建造的过程还有故事，是让我们能够预备把财宝堆积在天上。或许将来迦南教会要盖到16楼的时候，你已经被主接去了，可是你或许已经参与在这当中，为着教会的奉献，为着教会的建设，为着福音上帝的国度，上帝使用你，使用我们每一个人，能够爱神爱人。我们也为教会
今年60周年60位小组长来祷告，让每一位受装备、愿意受装备、愿意为主摆上的，都能够是尽心尽力、尽心尽力、尽意的爱神和爱人，能够让神的家有粮，能够让神的教会充满了生命力。我们一起从座位上站立起来，我们这首诗歌来回应，求神让我们能够与神之间没有隔阂，让我们能够像玛利亚选择那上好的福分，是没有人能够从我们手中夺去的。在光中你走向我，点亮我里面的黑暗光景，洗去我的软弱，你接近我的生命，拥抱我，拥抱在你怀里。你走入我的生命，遮盖我，遮盖我心中的所有恐惧。你是我的一切，主，我单单依靠你。我要抬起头，定睛来仰望你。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庆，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你走入我的生命。谢谢主耶稣，来到我们的生命当中，呼召你，呼召我，成为他的门徒，起来跟随他。你是我的一切，主，我单单依靠你。我要抬起头，定睛来仰望你。让我们举起手来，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庆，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哇，这时候邀请大家来为你自己祷告，跟神说：主啊，帮助我更爱你，让我能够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的爱你，让我能够把你居首位。你是我生命当中最重要的一切，离了你我就不能做什么。主啊，帮助我能够爱人，我不用成为祭司，我不用成为利未人，即便我是一个撒玛利亚人，是一个被人看轻的人，但是有一个动了慈心，神的爱在我生命当中，我就能够来学习神的爱来爱人。那么，其实开口为你自己来祷告。是的，主耶稣，我们感谢你，让我们能够成为神所拣选的儿女。你呼召我们，让我们得永生，就是要经过爱神的考验，爱人的考验。主啊，求圣灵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更多的爱你，让我们在金钱上面能够爱你，在时间上面爱你，在空间上面，在家里面。主啊，让我们能够学习爱人如己，爱身边的人，爱我们教会的弟兄和姐妹，爱我们小组里面的组员，爱我们的邻舍，爱我们的邻居。主啊，因为这些都是为我们堆积永恒的财宝在天上。是的，主啊，求你使用我们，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在你的当中看见你奇妙的作为。哈利路亚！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庆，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让我们单单敬拜你，让我们在主里欢庆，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
主里欢庆，用尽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单单来爱你，超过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稣。主耶稣，我们来到你的脚前，听你的道，听你的话，是为要用耐心持守结出那果实来。主啊，使用我们的生命，能够爱神，也能够爱人，让我们爱我们的弟兄和姐妹，爱我们的家人，爱我们的父母，爱我们的儿女，让神的爱充满我们。即便有时候爱人很困难，我们爱不下去的时候，我们仍然想到主耶稣在十字架上的爱，是永不改变的爱，是阿嘎佩的爱，是舍身流血的爱。当主耶稣的爱在我们身上的时候，我们就轻看自己，少看自己，多看别人的需要。是的，主耶稣，谢谢你让我们都有机会，还能够继续的爱人，还能够继续的爱神。愿你使用我们的每一天，让我们能够成为爱的教会，成为爱的肢体，能够成为爱的生命，能够来荣耀你。谢谢主再次给我们这样子的教训，这样的教导，也让我们把我们的生命，把我们的时间、才干、金钱、恩赐都放在你的脚前，能够为你所用，能够来荣耀你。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帮助与感动，常与你们众弟兄姐妹同在，使你们因为爱神爱人，能够承受那永远的生命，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那么用拍掌来赞美我们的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跟你旁边说，我们要得到永远的生命，我们要得到永远。再对另外说，你也要得到永远的生命，你要得到永远的生命。阿们。再一次用将天敞开来赞美我们的神，神的荣耀降临在我们当中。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同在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万国赞叹你，你是荣耀君王，天上地下合一敬拜，欢呼耶稣基督，圣洁羔羊，荣耀归于你，天上地下在永恒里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阿们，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将一切的荣耀都归给我们神，哈利路亚，我们拍掌，将一切荣耀献给我们的神。弟兄姐妹们，请坐。我们的礼拜就到这边，请我们弟兄姐妹一起来，将我们的椅子